而在今天受到共伴效应的影响之下，台北山区风强雨骤，尤其是在阳明山的擎天岗这边，24小时累积的雨量是最多的地区。现场情况，把时间交给燕荣。大家好呀！我们现在正在阳明山的擎天岗上面，可以看到我的眼睛已经睁不开了，然后这个雨打在脸上真的是有一点痛哦。这擎天岗的旁边其实应该都会有很多牛只的，但现在牛都去躲雨跟躲风了。那我可以看到现在的雾真的是非常大，宛如人间仙境世外桃源，但是这个完全都没有世外桃源的感觉，因为呢这个雨跟风哦实在是有点太夸张了。不过你知道吗？居然刚刚还有游客在旁边，游客也全身都被淋湿了。这个雨呢真的是有点大，其实打在脸上有点痛。而且你知道吗？其实啊，根据这个雨量的观测站统计呢，从昨天到刚稍早的去擎天岗都是排名第1名的。这雨势其实相当大的，尤其风打过来哦，这个脸真的是有可能都会被打伤。所以提醒观众朋友，没事真的不要上阳明山，因为真的会有一点危险哦。我们知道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再加上东北季风的影响，全台各地再加上北部跟东半部，其实基本上都会有致灾性的雨势。没事一定要这个